情感無常，這假設太簡單。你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？要是我今晚異地斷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趕搭通宵客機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？在無人以後去牽絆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，是我自知今世最有騷擾的人兒，只想是你，必須是你，很想被忘記，即使感到離地，就算在深夜被嫌棄，都想這遺言說好想你，可惜最尾未夠運氣一起。有沒有一絲？話到嘴邊打住，早變陌路人，常有幻想是大忌，這號那應該長眠於手機，就算死亦別再騷擾你。若覺得這惡作劇真的很頑皮，在個別色給我帶來